我觉得画画是我最重要的一部分吧，它陪伴我走过了很多最黑暗的时候，它让我变得完整。我叫刘明媛，我曾经有一个非常幸福的家庭。我爸爸被评为中国百名画家之一，我妈妈呢，一直以来都是大学外语教研部的主任。我的出生带给他们很多快乐，他们喜欢带我接触自然，让我释放天性，从来不在学业上对我有太多苛责。我还记得我小时候，我们家的客厅是我最喜欢的地方，就是客厅里面是非常宽敞明亮的，在大学里，然后有一个爬藤，它爬满了一整面墙，然后下面放着一个我爸爸的雕塑，然后边上就是我们家那个布艺沙发，我妈妈有买一个民族风的一个挂毯挂在上面。我爸爸下班了以后，就经常在我们这个宽敞的大客厅里边画油画。我妈妈就在边上的厨房里面忙活，她很喜欢研究一些好吃的。我觉得自由、美还有艺术，这是刻在我们家基因里面的东西，这是永远不会改变的。但是自从99年中国开始迫害法轮功以后，我们家的生活就全毁了。中共动用举国之力抓捕法轮功学员，对我的家庭来说，这是一场可怕的灾难。我父母他们各自都被关了很多次，被劳教、被洗脑，他们就再也受不了这样的迫害了。我还记得那天晚上，我父母带着我一起逃亡，我们上了那个很老的绿皮火车，床跟床之间都很挤，没有地方给我睡。我父母就把我们随身带的那个仅有的行李箱躺倒在地上，就让我睡在上边。我非常非常的深刻，就包括那种发黄发绿的那种灯光，方便面跟那种劣质牙膏的味道。我想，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知道我们的生活发生了重大的改变。在我高二的时候，我爸爸又被抓了，警察不让我们见他，一点音信都没有。我不知道他每天是死了还是活着。有的时候我完全没有办法学习，我那段时间非常抑郁，我唯一能做的就是逃离这种现实生活，我就每天就在画画，我一画画的时候就感觉自己好了很多。就像一个无底洞，让我没有办法正常的生活和学习。那段时间被抓捕的法轮功学员在监狱里遭受酷刑，我每天脑子里想的都是，爸爸会不会也被折磨？我会不会再也见不到他了？我自己没有办法应对我的情绪，我也对我们的信仰产生了很大的动摇。我很少跟我妈妈交流，那段时间我们有了很大的缝隙。其实我爸爸被抓了以后，我妈妈也非常害怕，因为她不知道警察是不是盯上她，她不知道什么时候她也会被抓进去。但是我就光顾着自己的那点难受，我就没有注意到
他也是处在每天很害怕的这种情绪里。我记得有一次他说他很害怕能不能让我陪他一起睡觉，但是我就拒绝他了，我就没有理他。那个时候我一直在那种抑郁中嘛，我学习其实很差劲，但是我妈妈知道我有一个考美院的梦想，她知道我以后想当艺术家，她就还是很鼓励我去考美院，她就给我报名，就是在美院边上的一个画室，收费非常贵，但是教得非常好。对，当时我们家经过我爸的这些事情，他又失去了工作，家里面已经没有多少钱了，但是他还是就买了两张机票就送我到杭州。等给我送到画室里面，一切都给我安顿好了以后，他自己身上只剩2000多块钱，他就回了昆明。在画室里面真的是非常苦非常累，尤其等我自己一个人住的时候，我才意识到原来我妈妈一直都把我保护得很好，一直照顾我。我特别记得那个是元旦1月1号，我给我妈妈打了一个电话，我就跟她道歉，说我这一年我不会再像以前那么不好好学习了，我就会坚强，我去做好我该做的，我让她放心，我说会懂事的。结果这一通电话就是最后一次，2周以后他就被抓了，这一别就是3年。我妈妈被抓了以后，我的抑郁更严重了吧，我彻底不会跟别人交往，我每天就在画室里面就从早到晚的画，就不让自己有时间闲着，吃饭呢我就泡个泡面或者是吃点饼干，然后吃完就继续画。我觉得这样做是我能对得起他的一种体现，我真的是很后悔。但是我觉得很幸运的是2个月以后我就真的考上美院了，而且我考了我们设计系的全国第一名。那时候我迫不及待的就一考完试我就赶紧回昆明了，我就想去看守所见我妈妈，但是警察不让我们见。我就在律师见我妈妈的时候，我就躲在会见室外边的那棵树底下，我就从窗户外面跟我妈妈打招呼，然后告诉她我考了第一名。隔着好几重玻璃，会见室里面很黑，其实我看不太清，但是我知道他哭了。其实在这场迫害中，只要他们一放弃自己的信仰，立即我们就能回归正常的生活。但是我妈妈跟我说法轮大法没有错，如果一个人连信仰真善忍都是错的，都要被改变的话，那我们又能变成什么样的人呢？信仰就是决定了我们是什么样的人。如果连信仰真善忍都是错的话，那这个社会又能变成怎么样呢？4年以后吧，我爸爸终于回来了，我终于就不是我一个人了。我觉得我渐渐就变得正常起来，也会笑，因为我之前那4年真的太抑郁了，我已经很难笑出来了。因为在国内这样的环境，不管你有多好的生活，不管你发展到什么程度，随时都可能因为这场政治迫害给你打断，从头再来。我父母希望我过一个
能拥有一个正常人的生活吧，就把我送到国外来了。我考上了多伦多十二点大学的动画专业，而且今年我拿到了 Best Animation 的奖学金。我爸妈知道后非常高兴，还为我举办了一个小 party。来到加拿大以后，感觉终于过上了普通人的生活，感觉跟别人是平等的，看到警察心里也不会害怕了。我终于可以自由地拥抱我的信仰，不用担心被剥夺。我以为来到了加拿大，这一切都不会再困扰我了。没想到上个月，那天早上我正在上课，我爸爸又打来电话跟我说，我妈妈又被抓了，到现在一直都被关在昆明市看守所，即将面临不公正的判决。我不知道他身上又会发生什么，但是这一次我不会再躲避了，我要站出来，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。在中国发生着什么样的事情，我会尽我所能去制止这场迫害。Today, I stand in public appeal for the release of my mother, Miss Yan Liu, from illegal detention by the Chinese Communist regime. 以前都是我的妈妈在保护我，但是现在。在这片自由的土地上，我要站出来，为他做一点我力所能及的事情，让他知道他并不孤单。最后一次见到他们是他们送我去机场的路上，我们一家三口都不知道说什么，在车上都是很安静。我妈妈给我唱了一首歌，告诉我身在异国他乡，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除夕之夜，窗外雪花飘，歌谣向往，神州万里遥。我的亲人啊，你们可安好？送上一句吉祥话，略把心一表。像水一样，是人最基本的权利，是人从自然的本性中生发出来的东西，无论怎么压抑都阻挡不了了。经过这样的迫害，我越发珍惜它。每个人都有权利做自己。
谢谢大家对我的关注。我希望大家能真正去了解一下法轮功是什么，共产党为什么迫害法轮功，还有中国大陆的公检法人员们，请你们用善良的本性对待法轮功学员的案子，给予我妈妈力所能及的帮助，不要让自己只沦为一个专政的工具。20多年以来，我知道还有更多的家庭像我们一样在遭受着苦难，这场迫害是时候结束了。最后呢，请大家帮助转发我的视频，帮助我一起营救我的妈妈。谢谢大家。